发现整个人家的话，我演医生应该有专属的，为我专属的那个定制。他这个是来不及，你要写秀沈医师啊，来不及秀，下次就有了。沈医师，好，下次拿去秀。OK。可是沈哥，你都没有医活过人。这不是我的问题啊，是小本的问题哦。是乌拉拉爱护伊，大家好，有闲常常来吃油饭。嗯，有闲的，你即马过生，我就买油饭哦，大家吃。哎呀，我可能较歹势，你敢要教教恁另外一个？恁隔壁哦，安尼我两个就无正常，安尼个。我们要激烈的床戏、啊，可能没有啊，我一直在等很久都没有床戏，激烈的唱歌激烈，对啊，床戏如果没有拉得好，那个角度也不好看。嗯，对，你看他们在拍那个错开那个位置，不会了，最简单的床戏就是棉被盖着，脚在里面动这样。这个就是到人，这个最简单的床戏，只要那个什么棉被有这样。躲在棉被里面，棉被有上下起伏就好了。太神奇了！网路的美女叫什么？王美，网生的美女。靠网路生存的叫什么？网生者。这个好笑，这个好笑。那沈哥是网生者，他是靠网路生存的，因为他每天在网路钓鱼嘛。网路生存者，沈公文成，对，沈公文成，网生者。那我们就来现在唱这首歌吧，《愿望》。幕后花絮，我们下集见。